家里出城，良缘遂地，情敦间谍，相敬至如宾，祥业终临，克昌于绝后，同心同德，一世宜家。有滴血，小人去看看。今天是什么日子？做这种玩耍，你脑袋不要了吗？启禀州府，海上有船。不是说今日封关吗？是战船。这战船。是阿舅，他要捉我们回去了。不妨事，大不了我陪你回岛上，向岳母大人赔罪。要打要杀要罚，任凭他处置。不要胡说八道，这是黄龙岛的内务事，你是个外人。自今日起，我还是外人吗？阿姐，你看阿娘的穿着，嫩地古怪。从来没见过她穿过如此服饰。九殿三赤冠，我只在6点上见过图样，怕是汴梁天子的宫室内，也未见得还有珍宝。你家真有钱？你闭嘴！这丫头，怎么把扇子拿下来了？这大吉大利的日子口，也不避讳邪祟冲撞。3艘海囚船，金陵的水师看见都得吓一跳。什么邪祟能抵得上这分量？大喜的日子，我不生气。跟你说了，不要开战船来，不要开战船来。那是我给真娘的添妆。好了，就停在这儿。落帆抛锚。怎么下锚了？我打算跪了，你要跪吗？祖宗神明在上，不孝女在此敬祷。因应元兴，乃正冤盟，谨奉慈命，未敢自行。40祭扫，8节供奉，夫妇大道，人伦赤诚，唯告先亲，宅室清明，厚德庇佑，家道丰亨。茶来。阿舅也在船上，见阿舅。舅父大人远来，且吃小婿一盏新茶。算来算去，要是算漏了此节，这茶却怎么吃？不能怨阿姐啊！你和姐夫成婚之时，阿爹阿娘都不在了。自今日起，吾夫妇当相知相惜，互敬互爱，严丝绵茂，行以率。白首同心，相濡以沫。谨记阿舅教诲，绝不敢忘。
岳母大人在上，贤家有女，求为心腹，请岳母大人吃小婿一盏新茶。什么词儿来着？你不是背了一页吗？忘了。都给你背着呢。这么多，你可就这么一个闺女。自今而后，汝当慈爱谨慎，善侍夫郎，敬奉舅姑，致揽家宅，抚育子女，一心一意，莫负阴谋。大点声。善念长存，哎，谨遵女范，惠泽齐家。慈亲良言，女儿谨记。自此不能成婚定喜，西前尽孝，惟愿母亲亲体康健，长命百岁。岳母大人宽心，小婿此生此世，断不使真娘有先威积累之苦，毫厘屈怄之情。若为此事，人神共击之。这大喜的日子，怕是不吉利。大吉大利，大吉大利，大吉大利。算这小子有良心。哼，说了几句好听的，就算有良心了。哎，我记得当年某人也说过，死生不相负。不会说话就别说，没人拿你当哑巴。这小子现在是你外甥女婿啦。嗯，是啊。你是某人的儿子呀？你闭嘴！大喜的日子，净说这些不吉利的。七郎君全两军节度留后，判内外兵马事。胸中地级，国有长君吴越知府，可有君命，召九郎君回王都，同参大政。阿舅是什么意思？我跟你阿姐成婚，送我3艘战船？姐夫，这不是送与你的，这是给我阿姐的天庄。天庄哪有添战船的？这是唯恐我与你家阿姐打不起来嘛。啊，就算我们真打起来，你阿姐要收拾我，她用战船轰我啊？是这样的，阿娘和阿舅走的时候留下了话，说姐夫是王子，是宗室。平日里遇上个些许麻烦难题，那都是小事，只要不伤及肢体性命，便都无大碍。若是真遇上个危及性命的大麻烦、大祸事，这3艘战船可保姐夫带着阿姐逃出吴越，
回到黄龙岛，做个上门女婿。岳母大人和舅父大人，这是在咒我呢。郎君，郎君，你这傻才，如何这般狼狈？州府收到了王都的敕牒，大王轰了。门内之治，恩掩义；门外之治，义断恩。资于世父以事君，而敬同；贵贵尊尊，义之大者也。故为君义战虽3年，以义治者也。郎君，传旨已备，天明即可出发。知道了，下去吧。想哭，便哭出来吧。我不想哭，就是有一些悔。小时候，我是觉得他这个人有一些古板，一说起话就板着一张脸。虽说是亲兄弟，却总是不得亲近。后来他做了大王，我还是总与他怄气。这1年多以来，许多事我都想清楚了，也懂得了君臣之礼，可却又远了兄弟之情啊！太守不过才区区5个县，就有这许多忙不完的事儿。10几个州，70几个县，几百万居民的重担压在他一个人的肩膀上，整整6年啊！他是心血都要熬干了。这世道，谁活着都不容易，他也不容易，你也不容易。葛兄仕途蹉跎多年，方才见了些起色，如此轻易抛却，实在可惜，还是再想想吧。没什么好想的，一个7品陆氏而已，辞了也便辞了。我本是粗疏之人，沉沦下僚多年，蒙郎君垂顾，才得了这一身绿袍。了结了这一世的恩怨，葛乡的主上不是5月的大王，而是郎君。主忧臣辱，主辱臣死。如今郎君有事，葛强也能袖手。
葛兄，子建，人各有志。大王薨逝，金军既立，王都之内人心难测，此吴越国存亡之秋。回杭州后，诸事皆需仔细，却是要托付于葛君了。若主公有恶，敢不效死？伙房，今日下场，周王和杨枢密请见，在大殿内说了足足小半个时辰。当值事情的是刘廷让，听了个满耳朵。周王盯上大帅了，说要他大帅去何州府巡猎，还撺掇了御史尚书，说你们父子同守京中，有违京中法度，理应回避。官家没有当面允他，说去找冯令公商议。走。阿爹，你究竟是何时冲撞了周王？不是我，是你。我与周王素无往来，连面都没见上几回。哦，一句话我都未曾说过呀。周王没有，可魏王有啊。魏王薨逝之前，你去见过他，还替郭荣送了一封书函给他，他还当面许你金士都指挥使的前程。如今魏王薨了，这些事情瞒不过人的。这算什么？城门失火，殃及池鱼。罢了，不等他动手，明日我便上表，自请外出。没有这样的道理。阿爹，周王既然忌惮的是儿子，要请辞，也该是我这个儿子去请辞啊！你的分量太轻，明白吗？我执掌侍卫亲军这些年了，新朝既立，原本便该让贤的出为巡检、知州什么的，那都是理所应当的事情。大郎，你的品质太低，即便外放，也没有合适的缺分。以你的资序，出了京城，恐怕连个县尉都不够格呀。做县尉都不够格，我干脆辞官算了。鲁莽！阿爹，就算周王赏了我一个县尉，那我赵家的颜面何在呀？与其等他发难，我不如干脆辞了这份钱粮，离开京师。只要他见不着我，自然也就不为一身了。阿爹，
儿子给老子让路，天经地义。每岁元征，皆要犒赏诸君。此为我吴越国中常例，武肃王能赏，文穆王能赏，先王亦能赏，孤为何不能赏？刘后如今还不是吴越王，故而不当赏。朝廷一日未能册封，刘后便一日不是吴越王，亦不能称孤。大司马，往年皆有赏赐，今岁轮到吴做了刘后，偏偏没了赏赐，只怕军中将校心怀怨怼，凭空生出事端来。刘后多虑，军中法度森严，臣受3代先王恩义，执掌诸军，若有小小干犯军法，臣自诛之。以安刘后，以报先王。明明赏赐些许银券，便能安稳军心，消弭祸乱。大司马又何必非要杀人？刘后不曾领过兵，不晓军中之事，须知营武之中，最重赏罚。凡赏罚必有名目，必有生规。滥赏滥罚，乃是取祸之道。奴方才已经说明白了，这是每年该有的元月赏赐，有名目，亦有成立，怎么变成滥赏滥罚了呢？每年都赏不假，诸军所得，皆是大王所奖。如今刘后还不是吴越王，故而不当赏。若是孤，偏要赏。刘后，须知军中不受乱命。此人还是王庭，是个人，孰不可忍？刘后，大司马说的是实话。袁相公，你如何也这般说？朝廷册封之前，刘后还不是大王，自然行不得大王之上，这是礼。吴越立过东南，善事中原朝廷守的便是一个礼字。以刘后之名行大王之赏，是为僭越，行不得。大司马思朝元老，自恃功高，不认吴这个大王。袁相公是读书人，当知教君臣之道，乃朝廷纲常所系。莫非在袁相公心中，也不肯认吴这个大王吗？刘后眼中，德昭不敢。大司马并非不尊刘后，他是为了国家省钱。
A2 紫药，新西兰 A2 原乳，协同6大 HMO， 开创性缔造96倍乳黄金，续航母源自护力。A2 紫药邀您精彩继续。江中牌健胃消食片，肚子胀不消化，饭后嚼一嚼。江中牌健胃消食片，邀您精彩继续。九郎，臣台州刺史钱弘处参见刘后。赶快起身，赶快起来！谢刘后，你总算回来了。你在台州的事儿，我跟王兄都听说了。王兄当日便说，九郎长进了。咱们宗室之内又出了一名臣，是我对不住六哥，从小到大不懂事，惹他生气，让他操心。可却从未想过，一国之政这么重的担子压在他一个人肩上，他有多难。行了，别光站着了，坐下说。来，坐。你回来的正好。王都不敬，权臣在庭。我这个刘侯，每日战战兢兢，实在不知道什么时候萧墙之祸立地而起。本来按常理，该有的诸军赏赐，这胡令公硬是给按下不让发。袁丞相偏生还说是在为国家省钱，也不知道在他们心中，这省下来的到底是谁家的钱？赏赐。每年元月的赏赐，到现在都没个说法。军中将校，此时不知如何的念叨我这个新任刘侯。父王跟王兄都是大方人，难道到了我这里，就成了吝啬鬼不成？相公和大司马确实是在省钱啊。九郎，这是在说什么糊涂话？七哥。朝廷的册命还没有下来，如今七哥只是留后啊。若是赏了，等到朝廷的册命颁布，七哥正经做了大王，那要不要再赏？如果不赏，军中难免生出怨怼；若是赏了，这就是赏了2次啊，2倍的银券，2倍的支出，这都是国家的钱啊。好啊，这当了几个月的亲民官，如今也口口声声国家黎书了，你倒是真长进了。这也是七哥的钱呀！你是真的把我当成什么道理都不明白的昏王了？好赖话都听不出来了。拿酒来，我要与九郎把酒夜谈。